最会跳的东西啊，其实是一个东西叫做墨蝉。我相信这个名字啊，可能大部分的人啊都没有听过墨蝉。墨蝉，好，写成这样。哦，墨就是口水的意思嘛。好，口水蝉什么意思呢？这个东西啊，这个是当然是一个昆虫，很小只的昆虫，它大概身高也大概0.5公分吧，大概这么小小的。然后呢，它都在叶片上面，它在叶片上面的后旁边，你就会看到有很多泡泡、气泡，然后它会一直在那边吐泡泡，就跟我们一直在吐口水一样。好，所以说我们把它叫做墨蝉，像是口水蝉一样的意思。好，墨蝉。好，那这个东西有多会跳？这个东西呢，它自己啊，它能够跳到70公分的高度，70公分。好，我们刚刚说那个跳蚤，大概它的身高可以跳到20公分嘛。那墨蝉呢，它可以跳到70公分。好，那70公分，我们讲说以人来讲，大概可以跳到大概230、240、250了哦，大概这样子的高度，所以它当然跳得比跳蚤还要强。好，所以说这个地方非常的厉害。那我们当然说以垂直跳来讲，最高的高度是美洲狮4.6，但是呢，如果说以跳蚤啊、墨蝉啊这些来讲，它事实上比我们的美洲狮跳得要高。为什么？因为以它自己身高的比例来讲，它跳的真的是很高。好，所以我们说这个也有科学家也有计算过哦。如果说我们从体重的观点来看，不要用身高。好，我们用体重的观点来看，好，这个我们所谓的墨蝉，好，它能够跳出来的弹力啊，是它自己体重的414倍，它能够跳出自己体重的414倍的体重，它一次跳所发的那个力量，好是这么多。但跳蚤呢？跳蚤，蚤好难写。跳蚤只有135倍，以它的体重和它的肌肉所发出来的能量，它只有135倍。好了，那这个东西我们也许没有感觉，那我们直接讲，我们以人来讲好了，我们人大概是几倍？哇，这个字被我弄掉，人。好，我们的人大概只有2.5倍左右。以人来讲，我们所发出来的大概只有2.5倍。好，所以说我们这样来看，你看人家墨蝉都会跳。如果今天我们是墨蝉的那个能力哦，那人真的一次跳，基本上我们就可以跳到101大楼上面了。好，所以说大家知道一下最会跳的是什么？好。